Hello， 那各位线上朋友，大家好。那现在我相信大家看到这个界面啊，一定可以看得到，我左边这个地方啊，它这是属于一个 LINE 的部分。那因为现在我将要，因为有些学生是有报名这个 LINE 的群发的课程，要如何去编写。那当然，我觉得这个的话，已经有很多学生啊，光他的团队帮他改造改装，已经赚回可能原本的学费，甚至有些人现在已经一天吧，已经至少也帮他团队啊，光处理这样的东西也赚了将近快要10几万了。那所以等同说，在年底的部分的话，我开出这样的课程，是让更多的团队，现在大家都很知道嘛，很多人都在用 LINE 开发，但是很多人都在浪费钱出去外面买工具或怎样，不如你把这个东西学好。你看，你光你的团队有没有超过一个人？至少也200-300人嘛。那我刚刚说一个人真的是开玩笑，所以等同说，有些学生呢来学习的时候，把这样的群发机的部分自己学会写程式，而且这个东西一天就学得会了，让他整个团队啊所有权啊都让这个学生自己来赚。所以大家想想，你是做直销、比特币、微商，甚至现在任何不管好的坏的，现在LINE的操作开发，很多人都会想要来使用嘛。所以等同说，我透过用这个课程的部分，把许多人啊，他们想要学什么，想要在外面再去买什么群发工具，2-3万、4-5万、10几万的，不用了，一天就学得会了。那当然在这边的话，我这界面这边呢，大家可以看得到，我这边是选好友嘛，选择好友嘛，大家有看到齁？所以等同说，很多人他不敢去发1对1好友，因为很多人怕封锁。但是这部分，我会把这个细节部分来告诉大家。所以今天的话，我透过这个部分啊，让大家你今天如果说你有3000位客户、5000位客户、1万位、10万位，或者是更多位的客户，可以透过这个方法来达到1对1的群发，让你的讯息达到全世界，或者是说你所有可能手上的现成的名单。那大家这边可以看到，它目前呢在跑的过程当中，它会去侦测就是之前我们已经发过讯息的人。但是这里有一个很棒的地方，大家没有看到，我这里选择1到100、1到200，所以它可以做制定，让大家你们本身的话，如果说你今天你可能之前啊，像我们的LINE好友里面总共有5000人嘛，那我们今天可能之前已经发1到1000人，我们现在是想要发101到1000嘛，下一次我们想发1001到2000人也可以啊，所以它是完全制定的。所以过去我们可能都是在用群发，大家有没有发觉群组啊、垃圾资料、A 片资料太多，根本塞不下。但是你今天你只要让你的手机里面单纯就不要有群了，不要再浪费空间，只要有好友就可以了。所以等同说好友的部分的话，它可以针对1对1的群发，而且它甚至用侦测的部分。所以可以让大家，你们之后啊，像我这边做一个很简单的设定，1到1000人左右这边，他在发的过程当中，他针对这个环节啊，可以去侦测每一个好友的状况，来做改造，来侦测他这个是否有发过。所以这个的话，就算你今天你是没有经验，或者是不懂网络操作，我就告诉你，你只要会开电脑，你只要懂得这个文字叫做文字框，懂得这个叫做加好友，这样就够了。那这样的话，这个东西你就可以学得会，而且学得会啊。如果说你的大家如果说你是赚钱，我相信你的团队一定有伙伴一直在找这种东西，等同说他们这些你的伙伴、你的好朋友、你的 partner， 全部的钱都你来赚。大家想想，你一个月处理这个东西，赚个3万、5万、10万，有没有可能？我觉得这是大把的生意，绝对赚不完。好，那在这边的话，大家就可以看到，他从前面的去筛选之后啊，他会选到我们指定的人来开始帮我们做运作。所以大家想想，你还想要再去乱花钱吗？不要啦，把这个东西、把这个方法学起来，整个团队超过2人以上，你都全赚，明天也赚，后天也赚，
同行业都可以赚，所以大家学习的重要性就在这边。